和老公去泰国度假，他竟然被一群人妖绑架了，开口就找我要10万，还说如果不给，就让我见识一下人妖的可怕。好容易国内解封能出国玩了，到泰国才3天，老公就已经输掉了20万。这个烂赌鬼，要不是我把他从赌场里揪出来，只怕剩下的10万也保不住了。他还不乐意，和我吵了半天，说马上就要翻本了，为着他甚至差点要打我。越想越气，我钻进酒店卧室，一个电话打到了周姐那里。周姐是公司财务，我怕老公找我要不到钱，跑去找周姐要。一说完情况，周姐那边顿了好久，才向我打包票。他只是你老公，不是公司员工，我不会给他钱的。没事，我就是担心，只是提个醒而已。你老公现在咋样？没生气吧？不知道，在浴室里洗澡呢。说着，我走出门看了看，却发现浴室门开着，人不在。行，就和你说一声再见。匆忙挂掉电话。我在房间里转了一圈，到处都找不到人，打电话也不接，人去哪儿了？正准备出去找时，我发现鞋柜上的演出门票少了一张，那是酒店给的人妖表演的票。我不太想看，就随手放在了鞋柜上。我忽然想起，出国之前他就提过要看人妖表演，等我进去演出的酒吧，才发现这里不比国内的演出场所，整个乌烟瘴气，群魔乱舞，各个国家各种肤色的人到处都是。我上哪找他去？走到吧台前，刚准备向酒保打听情况，就听到舞台上传来一个磁性的声音：有哪位姐妹愿意将老公献出来？说话的主持人女性装扮，说话却十足的男人口音，看来她是人妖没跑了。随着她的声音落下，整个演出场所疯了，所有人都嗷嗷地叫唤了起来，尤其是那些带着老公来看表演的女人。来之前，我看过一个帖子，来到泰国，你必须带老公去看一场人妖表演。帖子里说得很明白，看表演是次要的，主要的目的是将老公推到舞台上和人妖共舞。作者还说，如果你老公比较帅，比较有料，还可能会有特殊的花样。可主持人转了一圈，却没人愿意将老公献出来。就在主持人失落的往回走时，一个人突然跳了出来。我来。借着昏暗的灯光，我定睛一看，不是我老公又是谁？只见他满脸通红，也不知道这一会功夫他喝了多少酒。主持人看到有人自告奋勇，顿时高兴地拉住了老公的手。来吧，帅哥。把老公拉上舞台后，主持人开口问道：你老婆今天来了吗？老公摇摇头，那太好了，今天咱们放开点。主持人一边说话，一边用手在老公身上游走，每次撩起衬衣，露出精壮的肌肉，都会引起场下的轰动。帅哥平时一定经常健身，身材不错嘛。不管什么肤色，只要是女人，肯定无法抵抗健壮的帅哥。而我老公正是这样的人，他不仅年轻帅气，更是从没停止健身。当然，要说起他最迷人的地方，建议给大家录点更私密的地方了。当主持人问完，台下一片欢呼，但老公顿时傻眼了。不要，不要，我害羞。老公抓着腰带急忙回答。可主持人不管这些，一招手叫来了好几个人妖，将老公团团围住。没一会儿，人妖散开，老公身上的衣服被扒了个干净，只剩下不知道谁帮他挡在前面的一把扇子。主持人再次拱火：姐妹们，想看了吗？想。秒，台下一片轰然。哈，大家注意，很有料哦。1、2、3，哇！别说其他的女人了，连我这个天天看到裸体的妻子也顿觉怦然心动，场面太过炸裂，叫好声连连。本以为演出结束，他们会把老公送下来，可演出一结束，老公居然跟着几个人妖往后台走去。等我挤出人群，人已经不见了，我一脑袋扎进了后台，到处都看不到老公的身影。我拉着几个人妖问，他们不会说中文，连英文也不会，急得我不得了。直到我冲出酒吧的后门，正好看到老公上了一辆跑车，而主驾坐着一个漂亮的女人。待我冲上前，跑车一阵轰鸣，瞬间冲出去，老远看着跑车在马路上飞速前进，一眨眼消失。我愣在了原地，啥意思？当着我的面约炮是吗？我怒气冲冲地回到酒店，收拾东西就准备回国。王八蛋，身上没有1分钱，还敢玩这么花？我看你怎么收场。收拾好东西，我也冷静了一些。父母因为意外才离世不久，要是
这时候闹得和老公离婚，老两口在地下也不得安宁。我决定再给他一次机会，如果他立刻回来，我当什么事都没发生；如果还是不接电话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就在这时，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一看是老公打来的。这个王八蛋还知道自己有个老婆，可电话一接通，我顿觉不对劲，因为对面的呼吸非常轻柔。喂，老公。随即一个年轻女人的声音传了过来，你老公在我手里，想让他活命的话，就拿10万块标准的普通话。当时我第一念头不是害怕，而是气愤。国内来泰国玩的人很多，能说出这么标准普通话的地方都是消费场所，一张嘴就10万块，只有一个可能，老公又去赌了，因为没筹码，所以假装被绑架来骗我钱。要钱没有，你们撕票吧。我挂断了电话，狗改不了吃屎，你自己在泰国玩吧。提起箱子我就往外走，刚走出门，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条视频。点开一看，我瞪大了眼睛，只见老公被人捆在了凳子上，嘴里塞着毛巾，露在外面的皮肤全都皮开肉绽，脖子上更是架着一把匕首。尤其是老公那惊恐的眼神，绝对不像是装的。老公真的遇到了绑架，我一下慌了，赶紧把电话打过去。接通后，那个女人的声音再次传来：好姐妹，这次你相信了吗？你老公这么帅，你应该不舍得他出事吧？说你想要什么？圣道，我就是想找你要点钱花，10万块，2个小时后送到，别想着报警，不然的话你就再也见不到你老公了。记住，这可不是国内。挂断电话，我赶紧打开箱子，还好10万块不算多，只要能买回老公平安就行。按照对方给的地址，我将钱塞进了路边的垃圾箱底部。10分钟后，一个当地小孩翻开垃圾箱，将包好的钱拿走了。我起身追了上去，可附近都是小道，小孩子跑得又快，很快我就失去了对方的踪迹。好在没过多久，电话再次打了过来，又给了个地址，让我半小时后去接人。拿着手机，我浑身发抖。我警告你，如果你敢不放人，我立刻报警。姐妹，别着急，我们说话算话，说放人就放人。万幸，绑匪没骗人。半小时后，一辆疾驶而来的面包车将老公丢了下来，他戴着头套，摔在地上，半天没缓过劲。我扯下他的头套一看，老公被打的我都快认不出来了。老公，你没事吧？我看到你上了一个女人的跑车，你怎么还？老公扶着我站起身，不住的咳嗽。别提了，那个贱女人说带我去个好玩的地方，结果刚下车就被人绑了起来。妈的，要是在国内，我非弄死她。看着皮青脸肿的老公，我的心都要碎了。行了，别说狠话了，现在怎么办？要报警吗？老公摇摇头，算了，他们敢这么干，就不怕你报警。那要不我买机票，咱们立刻回国。行，我马上买机票。可惜事与愿违，因为国内才放开，从泰国回国的人太多，接下来几天的票全都卖没了。要回国，只能借到邻国。不管如何，今天肯定是回不去了。为了防止再出意外，我们还专程离开清迈，转天一早去了另一边的一座小城。住进酒店后，我们买了2张明天回国的高价机票，还需要在这里住一晚。我们也不敢到处跑，就在酒店附近转了一圈。晚餐前，老公提起加点情趣，去河边吃顿星空下的烛光晚餐。我们订了一顿高级料理，决定去郊外看着星星。泰国工业不算发达，晚上的星空很亮。当我们铺上餐布，摆好美食和红酒，整个世界仿佛只剩下我们2人，感觉不错。老婆，出来玩一趟，心情好点了吗？老公端着红酒杯问我。好多了，如果没有你被绑架就更好了。那都是小事，只要你能开心。老公真诚地望着我，全然忘了要不是他去赌博，也不会遇到绑架的事。自从爸妈去世，我就没见你笑过。今天逛街，看你这么高兴，我也很开心。有你在身边就好。爸妈不在了，公司以后只能靠咱们俩了。没事的，我会陪着你的。行了，太晚了，等我去上个厕所，咱们也该回去了。说罢，老公放下酒杯，钻进了旁边的小树林。几秒后，我突然听到了老公短促的叫声。老公，我赶紧起身往树林边摸去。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啊！没人应我，只有窸窸窣窣的声响。
也不知道是里面有人还是野生动物。没几步，我来到了树林边，刚把脑袋伸过去，就听到了身后有人咳嗽。没等我转身，就听到了脑袋里一阵轰鸣，接着是剧烈的疼痛。我只觉脑袋一沉，身体软了下去。再睁眼，我身处一个昏暗的环境里，似乎是在一个房间里，但看不到任何摆设，到处都是空荡荡一片。而我被人捆了个结实，绑在了凳子上。我张嘴准备呼救，才发现连嘴都被堵了起来。刚准备挣扎，一个女人的声音响起：“又见面了，没想到你们俩还是富二代啊！”听声音，正是找我要钱的那个绑匪。说着，女人绕到我眼前，我一愣，忽然想起那天晚上开车带老公走的，就是他。只是他怎么找到我们的？现在又要干什么？还有，我老公现在在哪？别着急，他不就在这儿吗？他拉过我的凳子一转，我看到了身后的老公和我一样被捆在了凳子上，嘴里也塞着毛巾，正怒气冲冲地盯着女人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可不是人妖女人。自我介绍，叫丽丽，不是人妖，而是名舞者。没事的时候就酒吧里到处被人表演，有事的时候他就变成了绑匪，而且只绑从国内来的游客。第一次他们会勒索一点，比如上次找我要的10万块，目的是探我们的底细。如果受害者确实没啥钱，就不会再次动手。但如果经过国内调查发现受害者比较有钱，或者钱财来路不明，他会再次动手。所以我们再次落在了他手中。好了，我的来意说完了，该你们了。他一把扯出老公嘴里的毛巾，说说吧，你们俩的命值多少钱？呸！老公朝丽丽吐了口口水，你们1分钱别想拿到，等警察来了，你们等着被枪毙吧。好大的脾气！丽丽擦了擦脸，站在老公面前，高高的扬起手，狠狠地抽了一巴掌。警察，我看你是没搞明白，这里可不是国内，这里是泰国。丽丽招招手，叫来了2个手下，先给这位富二代讲讲我们的规矩。说是讲，其实就是殴打，只打的老公惨叫连连。我实在看不过去了，用舌头将毛巾顶出来，连声道：“别打了，我们给钱，我们给，你要多少？哎，这才像话嘛！”丽丽笑着，让人将哆嗦不止的老公扶起来，然后站在我面前，伸出了1个手指头。我调查过了，你刚刚继承的家产足有上亿，我也不多要，一个数，1000万。1000，我还没说话，那边老公顿时瞪大了眼睛，直勾勾地盯着丽丽。你他妈疯了吧？1000万，你怎么不去抢呢？看来规矩还是讲得不够，得我打，打到他说不出话为止。别打，不要再打了，让我想想办法，给我点时间。我赶紧出声，这才没让老公继续受皮肉之苦。话说起来简单，可真要我立刻拿出1000万，实在是太困难了。公司确实经营不错，但钱都在上下游企业手里，能拿出的现金绝对不超过200万，而且我又不在国内，想凑够1000万实在是太难了。可能是看出我的纠结，丽丽直接掏出了一把匕首，架在了老公脖子上。再给你半个小时，想不出办法就先送他走。估计丽丽是看出了我的软肋，压根不碰我，动不动就拿老公威胁我。偏偏我就吃这一套，被他一吓唬，立刻找他要来了手机。不管如何，先找公司财务想想办法再说。公司财务周姐比我大2岁，人很漂亮，也聪明，从我家公司创立时就一直跟着父母，算是公司的元老了。电话一接通，我赶紧说：“周姐，长话短说，现在公司的账上还有多少钱？你问这个干嘛？快点告诉我，人命关天。”没一会儿，周姐告诉我，账上只剩下200万多。她还说，之前回了1000多万的货款，都被我转给了合作的企业。没错，这个确实是我安排的，而且是在出国之前我亲手操作的。可那时谁能想到会被绑架啊？周姐，你想想办法，凑1000万1000万，你要这么多钱干什么呀？实在没办法，我只有把现在的情况告诉了他，还提醒他千万不要报警，不然的话，我和我老公都没命了。听完后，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会儿。行，我马上想办法。什么时候要？我抬头看向丽丽，她表示明天晚上就要，少1分就杀一个人。等待的时间煎熬无比，即便有老公在身边陪伴，我依旧忍不住浑身哆嗦。就丽丽的表现来看，我丝毫不怀疑她的心狠手辣。别说钱不够，就是给够了，我都怀疑她会撕票。在这种恐惧的情绪中，时间来到了晚上。
明明丽丽赶来的飞机早已落地，可她始终没有出现。丽丽让我再给周姐打电话确认一下，可电话打过去怎么都打不通，她可能是在飞机上。等一会儿就到了，你们就能拿到钱，你们干什么？显然，丽丽不相信我的话，她割断我背后的绳子后，一把拽住了我的头发。既然你们言而无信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就从你开始吧。我一愣，那边老公先尖叫起来：“不要！你们杀我！杀我！不要碰他！”这只是虚惊一场。丽丽并没有要杀我，而是让我出来等着周姐到来，一直等到晚上10点多，周姐才姗姗来迟。她脸上带着焦急的神色，怀里紧紧地抱着一个大箱子。不用想，里面肯定放着那1000万巨款。开门见到我的瞬间，周姐眼睛都直了。你没你这不是没事吗？我朝她努努嘴，示意旁边几个人都是绑匪。周姐心领神会，点点头，凑过来问我老公现在怎么样。我摇摇头，提醒周姐老公还在他们的控制之下，给钱之后他们真的会放人吗？周姐问话的声音很小，但还是被后面的丽丽听到。她笑眯眯地靠近，表示说话算话，拿到钱立马放人。说着，她伸手要拿箱子，但周姐依旧抱着不撒手，说必须确定2个人都安全才能交钱。随后，周姐被人带着去见了老公一面，这才放心地将箱子交给了丽丽。好，痛快！我就喜欢和你们这样的人做生意。来人，点点钱对不对？丑话说在前面，少1分就杀1个人。我赶紧看向周姐，她点点头，示意我安心。接着，众目睽睽之下，丽丽打开了箱子，把钱全部拿了出来，1分1毛，用点钞机数了一遍。周姐不愧是做会计的，1000万，1分不多，1分不少。点完后，丽丽将钱一摞摞的放了回去，笑着问周姐：“你这些钱是从哪来的？”周姐一愣：“从哪来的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钱给你了，赶紧把我放了。”丽丽摆摆手：“我要钱，也得要个清楚明白。要是你的钱来路不正，我用起来不踏实。”周姐懵了，好半天才开口：“你是不是有病啊？什么样的钱不能花？不说那好，那好，把他抓起来。”周姐不仅被抓了起来，还被2个绑匪左右开弓扇了几十巴掌，门牙都被打断了2颗。现在可以说了吧？钱是从哪来的？我说，周姐用漏风的嘴交代，钱是找合作公司挪用的。这么说，是找人借的。周姐连连点头。那好，给他们打电话，我要问清楚钱的来历。你疯了吧？我说过了，钱是我借的，还不老实？再打！周姐一个弱女子，哪受过这种待遇？没过多久，就被打得不能动弹，躺在地上，她只剩哆嗦。当然，这次她不再嘴硬，老实交代了钱的来历。她说钱是从公司账上挪用的，还说不是最近，是2个月前就挪走了，一直存在银行不敢动。听说我们出事，这才着急忙慌地把钱提出来。解释完，周姐哭着向我道歉，说当初一时见利忘义，求我无论如何要原谅她。我老公知道这件事吗？话音未落，周姐立刻脸色大变，她犹豫了半天，最终还是无奈地点了点头。看到她的反应，我的心也凉了半截。没想到老公居然真的和周姐有一腿，还伙同起来侵吞我的财产。再见到老公，他依旧被捆在凳子上，嘴里塞着毛巾。见到我进来，他先是瞪大了眼睛，露出了不可思议的神色，但是立刻就换上了惊喜的神色。我刚把他嘴里的毛巾扯出来，他马上哭着嚷嚷起来：“老婆，你没事太好了！”我都哭死了，生怕你被他们给杀了。周姐来了，带着1000万。我打断他，直接坦白，这钱是周姐从公司挪走的。你知道这件事吗？老公停下了哭喊，脸色变得古怪起来。几秒后，他重重一点头，我知道。我劝过他，可他不听我的。他看到我还不肯交出钱，等确认你安全之后，才把箱子交出来。你们俩什么关系？老公听完我的话，实时地盯着我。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。等回去再和你解释，钱已经到手了。你们先把我放开。丽丽挥挥手，由手下去解开了老公身上的绳子。自由之后，老公一把冲过去抱住了我。对不起，咱们先离开这儿，等回头我再给你解释。不着急，先听听我的故事。2个月前，父母因车祸意外离世，葬礼结束后，
我依旧走不出悲痛的情绪，连续半个月都吃不进东西。但公司不能没有主心骨，我只好强忍着难过投入了工作。可说起来容易，这么大的公司，不管是财务还是经营，都不是我随便能掌握的。正好一个同学开了家财会事务所，他告诉我公司运营可以交给专业的人，我只要把财务把住就行。于是我私下请他来公司查了一回账，一来二去，怎么都有1000万的账目对不上。同学告诉我，最大的可能就是公司财务监守自盗，只是他们也无法确认，更不敢打草惊蛇，不然财务把钱转出境外，就再也别想找回来了。1000万啊，不是小数目。我只能不动声色的一边上班，一边盯上了周姐。通过我私下的调查，我发现周姐和老公似乎走得很近，二人常常有多余的联系，而且总是背着我。直到1个月前，我跟踪老公去酒店，看到了走进同一房间的二人，财务偷我的钱，老公背叛我，外加上失去父母的痛苦，种种苦难瞬间击倒了我。这个时候，是丽丽来照顾我，并提出了她的解决办法：来泰国演一出绑架，先把钱追回来再说。当我说到这里时，抱着我的老公已经开始止不住哆嗦起来，他惊恐地看着我，又看了看丽丽。你们认识？对，我面若寒霜的点点头。我们认识了10来年了，只是他工作太忙，你压根也不在乎，所以不认识。表演、人妖，包括第一次绑架勒索，都是开胃菜，目的是让第二次勒索1000万更加顺理成章。老公一直被蒙在鼓里，他遭受的皮肉之苦，也只是为了让绑架更加真实。为了让周姐把1000万交出来，我提前做了很多准备，不仅把公司账上的钱全都转给了合作企业，连剩下的200多万也给冻结了起来，目的就是让周姐没钱能用，只能将挪用的1000万取出来。果然，一切也是按照我们计划好的步步推进。只是有一点，周姐明明下午就到了泰国，为什么死不出现，直到晚上才姗姗来迟？话音刚落，老公猛了一个机灵，他抓住我的胳膊，伸手攥住了旁边桌上的匕首，下一秒，刀就架在了我的脖子上。老公的脸上再没有之前因为我没事而激动的神情，表情变得狰狞可怖。他勒住我的脖子，拖着我往门外走去，一边走一边咬牙切齿地喊道：都怪那个贱女人，我早就说过，让她不要轻举妄动，公司早晚是我们的，可她就是不听，非要拿那1000万。既然你们认识，那就没什么好说的了，钱给你们，放我走，让我离开，不然我杀了她。昏暗的房间里，老公手里的匕首闪着令人恐惧的寒光，这把刀是丽丽用来勒索我们的，没想到老公居然拿着刀绑架了我。说实话，这个瞬间我慌了，我实在想不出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老公，你冷静一点，我不怪你，钱已经追回来了，我们还能继续过日子。过日子？你比我聪明，比我能干，有你在，我一辈子也成不了事。老公边说边往门口靠近，两边丽丽的手下见状，纷纷让开，都让开，不然我真的会杀了他。眼看老公有疯狂的迹象，我不敢再多说，只好向丽丽投去了求救的目光。只是我被人绑架，丽丽居然丝毫不慌，笑眯眯地绕到老公面前，挡在了门口。你干什么？你真不怕我杀了他？丽丽摇摇头，我怕，但是你手里的刀杀不了人。什么？老公一惊，松开我去掰匕首，没想到看上去寒光闪闪的匕首，一使劲居然被掰弯了。这把匕首居然是假的。下一秒，丽丽高抬腿，一个下劈砸在了老公头上，只听惨叫一声，老公瘫倒在地上。等手下将老公绑起来后，丽丽才对我说：你一定好奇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吧？你别绕弯子了，说啊，他到底怎么回事？那还得从第一次绑架开始。当时我们将他绑起来打了一顿后，可能是丽丽太过凶残，让老公吓破了胆。他先是跪地求饶，然后开始说我才是富二代，让丽丽去绑架我。你知道吗？当时我真的以为他只是胆小，后来才明白，他居然包藏祸心。当我主动联系他，并同意交10万块赎金后，老公的表情变了。他再次向丽丽强调，我才是富二代，家产不菲，但能拿出来的钱并不多。老公告诉丽丽，我能拿出来的钱也就300万，但是如果丽丽能按照他的计划来，可以得到1000万。听到这，我忍不住哆嗦起来，因为我已经猜到了老公的计划是什么。没错，他让我杀了你，
只要杀了你，他会给我1000万。不仅如此，他还当着我的面给周姐打了电话，说清楚了每个细节，比如让周姐拖延着不来交赎金，等我杀了你再说。说到这，老公突然哈哈大笑起来。是，这确实我说的，但那又怎么样？你们有胆子杀了我吗？丽丽摇摇头，我不会杀你，但是会把你交给警察。警察？呵呵，你忘了你怎么说的了？这里是泰国，这里的警察根本不管我们。对，他们确实不管。丽丽从怀里掏出一张证件，亮在了老公眼前。可我是人民警察，不光是在场众人的证词，还有监控录像作为证据。老公谋杀的罪行是逃不脱了。至于周姐，不仅面临侵吞公款，更有参与谋杀这场重罪。只是这个案子毕竟涉及跨国，取证和定罪经历了漫长的周期，等一切水落石出，已经是2年后了。这2年时间，公司在我的运营下蒸蒸日上，而我也找到了真正爱我的心上人。就在我们将结婚提上日程时，我听到了前夫被宣判的消息。前夫被判了20年，而周姐10年。我决定是见他最后一面。2年不见，前夫像是老了几十岁，再没有之前的帅气和健壮，看上去像个行将就木的老人。你还好吗？见到我，前夫显得很拘谨，想笑，但是笑不出来。还好，我马上要结婚了，下个月吧。那恭喜你啊！前夫说着，脸色变得暗淡了许多，并站起身要走。等一下，我叫住他，这次来是想问问你，你是什么时候和周姐搞到一起的？是在我爸妈走之前，还是在他们走之后？前夫并没有回头，这很重要吗？是的，我就是想知道。我们的感情没有感情，咱们之间从来都没有感情。我从一开始就是奔着你家的钱去的。前夫说着，回头苦笑了一下。我和周姐认识比你还早，她早就想偷你家钱了，只是我搭上了你，所以才没让她动手。对不起，你值得更好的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感谢你的收听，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点赞和订阅哦。